五月二十日，霍建华、林心如大方公布恋情，两人称希望得到大家的祝福。而十分火热的胡霍 CP， 另一半胡歌也被调侃啦，评论笑称：“你要抛弃胡歌了吗？胡歌失恋了。”而在胡歌的微博评论下，网友也纷纷表示心疼，老胡，你家老霍被林心如给拎走了。还有网友把胡歌做成各种表情包，以表达心如刀割的感受。而名为王尼玛的网友在微博上传了一组号称此时胡歌心里的图片，天了噜，你们都把胡歌给玩坏了。还有网友表示，为什么大家要去安慰胡歌？难道苏有朋就不需要被安慰了吗？我不管，我要去安慰杜飞。我姓杜，杜绝往来的杜，单名一个飞字，飞来横祸的飞。十年之前，苏有朋和林心如约定，十年后还单身就结婚。十年之后，霍建华、林心如公开了恋情，胡歌被喂了一把狗粮，向你扔了一个苏有朋。如今木已成舟，祝福你们各自安好，幸福下去喽。